好，欢迎来到我们每个星期四的冥想之夜。然后我是雪柔，然后我有伴们，阿莲娜还有 Logan。然后我们今天的主题是痛苦，也是另一种礼物，是吧？对。哦，啊，是，对，然后当初我们在选这个题目的时候，其实有出来一些东西，就是有其他的建议啊，然后我们最后还是选择要提痛苦这个字。其实我们是觉得我们想要就趁这个主题的时候去 redefine 大家对痛苦一定是一个贬义词的这个，所以我们觉得其实为什么要想要痛苦，就是一定是不好，或我们想避免的。所以我们想趁这一周来去讨论一下，其实有时候痛苦不一定就是讲，是一个贬义的啦，或者是不好的东西。嗯，啊，其实这个课题很很不意外的，就是刚才下午的时候，我也是跟一般朋友在做吃东西，也是有聊到，刚好聊到这个课题关于痛苦的，哦，真的因哦。为刚好我们就有提到一个东西，比如说要成功就是要先痛苦先，嗯。然后连另外一个朋友就是说，他讲他不太 agree 这个点，为什么成功一定要是痛苦才可以成功？然后在这个过程里面呢，我们就聊到，就是其实那个痛苦不是辛苦的意思，那嗯。痛苦更多是在突破自己的舒适圈。嗯。所以当我们在做一些我不舒服的东西，当我在做一些我不习惯做的东西，可是这个东西对我有益，可是还就是我要突破这个舒适圈，在做住的时候，这个过程就会感觉好像很痛苦这样。嗯。其实更多这一个要成功会有痛苦，其实更多是这一个方面，而不是而不是那种有我们要去苦苦应修，刺。不是去苦修，特地拿苦来受那种感觉。嗯。只是当你要成功的时候，你就必须要去做一些突破你的舒适圈的那个东西。当你在突破你的舒适圈的时候，你的感受就会有这种痛苦的感受。它并不痛苦，它只是感受觉得痛苦。所以这是可是你刚才在聊的时候聊到这一点。明白，可是你觉得啊，要怎样去区分哦？这个痛苦到底是必要还是不必要的？我本人，如果你现在问我，我觉得这个痛苦是，如果这个东西是你在突破住你的舒适圈的时候，这样结果你的达到的结果，这样值不值得？值得的话，这样是必要，这是我现在的嗯。看法。嗯。或者可能我他也可以觉得，讲，是他就是这个东西，它其实可能会是一个，就是 imply 去我们的未来，就是为我们的愿景在铺着一个路的这样的感觉，比较这样。就感觉好像是当你明白为什么你在做这东西的时候，可能那个痛苦是你明白你要做，比如说像你一个目标，我要瘦身，我要有一个马甲线，然后我在去面的时候，那个痛苦，它还是会痛的嘛，还是会不舒服的嘛。所以，可是这种就叫做我知道我去做哪里，可能这种痛苦才是能接受的痛苦。嗯。嗯，就可能如果那个痛苦是我没有去运动，可是到最后身体出状况了，然后辛苦动来动去都很痛可能这种痛苦就不值得去做的这个痛苦。你再来讲讲吧。那刚才在聊，刚才他讲说我们一群人聊那个东西的时候，就另一个朋友他就有讲说，他就好像就是有人来找我做 facial，可是我教他了过后，他回去也是需要自己锻炼那样子，就那一个经历过程可能会是一个痛过程苦的。是很，对对对对对，可是后。
做了过后，后面真的是一个他可以强壮他的身体啊，或者是 improve 他的 posture 这样子，他就是一个后面的礼物这样啊。嗯，对对，我记得我上个星期好像，哎，不是上个星期，上个星期我没有 join 到。就上一次我们讲的时候，我也是有讲，我发现可能其实我们这一世人要承受的痛苦都是一个 amount 来的，只是讲他会在什么时候去承受。就比如讲，如果我们在运动的时候，我们在练那个马射的时候也是痛，可是它至少让我们可以避免我们老了过后的那个躺在身体上的那种痛。嗯，对，所以听起来才是我们可以选择我们要怎样痛，对，就感就如果觉好像你有痛。如果你有意识的话，你就会知道，你可以其实让自己有意识的去承受这个痛苦，然后你就可以跟你就可以在这过程里面就跟这个痛苦和解啊。就我听到的是另外一种说法，就是呃，既然都要痛，但痛要痛到有值得的痛的那个感觉。嗯，或者是因为有时候这是心法来的嘛，就是讲它比较是一个心境的感觉。因为当我们心境一变了，我们的感受就会变了。所以，如果当我们明白我们在付出的这一个痛苦是为了以后的那个东西的话，所以它就会我们心境可能就松开啊，就不会有那一个抗拒的感觉。因为有时候啊，更大的痛苦是来自于我们抗拒。所以我们就更痛苦。它是一个是，心境。对，为什么讲说就是人要去修心，就是修好那心态去面对你就是写下来的剧本，一定会是你不想要去面对的，那个就是痛苦嘛。可是那个修就是让你去经历了过后，可是它后面是一个准备你往更上一层楼的那种概念的礼物。对，我觉得我们之前也是一直讲过很多次啊，就是讲同一件事，它会是一直的发生，可是它考验的只是我们看待它的方式跟那个心境。嗯，对对对，嗯，就是就像我们一直讲这个修啊、观啊、觉察啊这些练习，都其实只是准备我们在往后以后再遇到同一件东西的时候，我们的那个感受和反应和对我们本身的影响到底多大。嗯。嗯，是，因为像我讲的，就一切都还是因为心境影响感受，感受影响肉体的那个神经的那个反应，然后神就好像经的反，嗯，你讲，刚才刚才他们就聊天，他们聊的都是我不懂，就他们聊奇门遁甲，我什么都不懂，嗯那我就觉得很痛苦，那哦，真的很痛苦，来那个嗯那个情绪哦是很复杂，就我很嗯生气，因为我结束过后我去车，然后突然间我就想到昨天娜娜姐就叫我注意我今天的那个有情绪，然后要跟着心走，就那个嗯，情绪真的是那个波动很大，我真的在车上我想要跳车，跳车，然后就是那种一下子那个脾气来哦，真的很生气哦，然后嗯嗯我不懂，然后过后刚才就发现那个不舒服啊，是如果在那个圈子里面哦，没有我参与不了，然后他 trigger 了我之前的 trauma 样子嗯呀，嗯那对我来讲是不舒服了，超不舒服。嗯，不明白，不，我刚才讲说，可是就是我发现到啊，有知道那个为什么会这样子，我也是猜不了，因为我也是不懂为什么突然间会这样。就明白，就是我也讲不出为什么我会刚才真的生气到真的有那一股力量，可是我就有盯着，就是不要真的是跳车。
是，所以有时候为什么讲，哎，情绪一上来的时候，我们真的会做一些很不理智的东西，有时候真的是控制不到那种感觉。嗯，可是就是因为我们平常要一直在练习这个觉察，所以有时候可以让我们，哎，一念之间又有一个选择可以停下来。嗯对啊，因为我最近也是有一直可能在关系里面也是有一些争执嘛，然后就争执就发现，诶，怎么这个东西一直在恶化下去？就感觉，诶，这样是不是可能我就开始已经有那个不让啊，就是要赌气啊，要赢啊，可是又觉得放不下来，而且就冲来冲害怕了，算了，道歉，然后我就逼我自己跪下，你懂吗？我直接整个跪下，因为我觉得可能有时候我们脑子都要道歉，可是身体臣服不了，然后就让我想起，你记得我们去达赖喇嘛那边听那种师父开示的时候，他都讲你要进去，你要先跪拜3下嘛。然后想起这东西，就是来我先让我的身体臣服下去，我不管，我先让他跪下去，然后我一个让他跪下去了过后，他的能量就好像就有松开掉了，对。所以有时候可能觉得痛苦，可是我要换取更大的后面的和谐，那可能嗯嗯，还是逼自己先去做。好，那我们就开始我的冥想吧。好，那可以慢慢的深呼吸，然后吐气，然后慢慢的把眼睛闭上，去慢慢的把注意力拉回到我们的身体。就去观察那一股在你的身体的那一股能量，不管它是一个好的或不好的感受，只是如实的去看见它。当我们愿意去看见它的时候，我们就与它隔着一个距离了，不管是所有的痛，还是所有的苦，都只是一个体验的一种感受。会让我们真正感受到更深的痛苦的，是另外一层对这份感受的批判和抗拒。所以，让我们把自己抽离出来，去观察这一份感受，让我们抽离出来，拿掉我们对这一份感受的批判和抗拒，只是如实的去体验这一份感受。
让我们愿意接纳所有的痛和所有的苦，都只是感受，它跟开心，它跟冷、热、放松都没有好坏之分。那我们可以通过观察我们对于这个感受的标签，我们才可以开始移除这个标签。让我们移除我们的批判和标签，我们的喜好，我们才可以开始如实的看见我们在经历着的一切到底是为了什么？我们到底付出的痛苦是不是必要的？是不是如实的？给你自己一点时间，去好好的跟自己在一起，去听听自己每天对自己说的话，去好好静下来，去感受自己的每一份感受，或者是你的肉体的所有感知，去好好的检查你对你身体的感知能力
是否还足够的敏锐？在完全没有音乐的情况下，静静的和自己待着，你会有什么感受？当你身边没有人，只有你跟你自己的时候，你的脑子会出现怎样的念头？把自己抽离出来，去观察，观察你自己是否可以不去认同你的念头，而只是如实的去看见。去观察你自己是否会臣服于痛苦，而让自己堕入去轮回之中。而是有时候一念之间，我们可以选择突破我们的痛苦，走向一个新的可能。我们是否可以看清，不臣服于即时的欢乐，而是付出
持久的代价。也许你会感觉痛苦，可是那个礼物会在后面等着我。付出你想拥有的。愿每个人可以通过自己的经历，找到真实的自己。每一个痛苦后面都是一个学习。每一个付出后面都有一个果实。愿我们能够清明，看见自己的前方路，愿我们
微活在真理之中。你们可以继续的待在自己的空间，然后当你觉得感觉得好的时候，你才可以慢慢的回到你自己，把意识带回你自己的身体。来，我本来还想帮你们结束掉，我没有这样。哦，你们有在，好啦，那我们就下个星期再见，好的，拜拜。可以，拜拜。